来吧，兄弟姐妹们，这大海呀又落潮了，这天气还不错。我带上我的工具啊，赶海捞。这来到海边呀，看见了一只小皮皮虾呀，在这跑呢。收了，放桶里。又来了一只海螺，看上去还不错哟。收了。这小海葡萄呀，来一个，收了。像这样的老虎蟹，你们见过吗？大海里边的隐藏高手啊，海滩上的伏地魔。哇塞！这来到海边呀，不要放弃呀，每一个角落，这地方躲了一只螃蟹，收了。正在赶海直播，喜欢的加一关注，也会直播赶海喽。